好啊。等一下，为什么这个？你为什么动我东西？先回答我，为什么有这个？有怎么样？你交男朋友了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你没有经过我同意就进我房间动我东西？我是看你桌子乱七八糟，好心帮你整理才发现这个的。而且我们不是有讲好吗？要做这件事情之前要先商量的。那你第一次做这件事情有跟外婆商量吗？刘凯宇，谁那有啦？啊，恁两个某仔是咧冤家的啦？妈，被拖来得找着的。这我知啦。你知影？哈？啊，你若无甲我讲啊？这也无啥。妈，伊才16岁呢。是已经16岁。你误会啦，可以喏，毋是甲男生学袂来啦。啊，即个顶摆那同学珊珊哦来厝佚佗啦，啊，两个查某囡仔啊，都好耍啊，啊，都要耍啥物交换礼物啦，啊，珊珊就摕这送伊啊，开玩笑的啦。那像是珊珊啊，你又不你不认识。是啊，你来不跟你妈讲，我就不爽她动我东西。好了好了，不来气，给你把给，给给给。以后我的东西你少碰。